大家好，我是楚玉茶道。这是一件商代的摇尾龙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具体分析一下它的特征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呀，结合着高清的图片来给大家具体的讲解一下。我们放大这张图片啊，目前这个区域它就是一个臣字眼，对吧？这个我们大家都知道。那么我们怎么观察商代的啊这种解于沙的痕迹呢？它是有不同层次的。比如说我们现在看这个三角形啊，我们再放大。那么这个三角形呢，它的三个面呈一种褶皱般的感觉啊，大家有没有体会到啊？它是一种褶皱般的感觉。它跟乱线痕啊，包括我们商周时期的这种搓磨的乱线痕啊，也有叫扫把痕，是吧？它是完全不同的两种感觉。包括我们看这个眼睛，它的这个圆圈底啊，也有不同程度的这种褶皱感，对吧？那么这些痕迹呢，跟你看我们旁边的这些啊，这个非常正常的啊这种搓磨的痕迹呢，还是有不同的。包括你看，我们看这个鞋面啊，这个鞋面呢，就是我们正常的解玉砂啊作用在玉器表面的这种搓磨的痕迹。所以说呢，我们这张图片啊，基本上呈现了两种不同状态的啊搓磨的痕迹。那么我们看下一张图片。下一张图片呢，可能我们大家更能明显的感受到，比如说这个区域啊，我们更能明显的感受到三种不同的状态啊，甚至是多种。比如说我们现在看啊，把它放大。比如说现在我们看这一个区域，那么紧挨着啊这个圆弧底呢，我们呈现了一种刚才说的褶皱般的感觉，对吧？那么底下呢又出现了乱线痕，这种乱线的搓磨痕呢，由于是解玉砂有大的颗粒，它不均匀，造成了对玉器表面不可逆的一种划痕。即便后期有打磨啊，那么像这些比较深的划痕呢啊，也是打磨不掉的。所以说呢，这一个小的区域就已经有了两种不同的状态。那么现在我们看啊，我们看底下，那么这个区域呢又是呈现一种啊这个褶皱般的感觉。那么最底下这一个区域呢，我们又看到了啊正常的解玉砂在搓磨这些沟槽的痕迹啊，相对来说呢它是比较均匀的。所以说你看，我们这一个区域整体的区域呢，已经出现了三种啊不同程度的解玉砂的痕迹啊，这个是现在目前不可仿的一种状态。好，那么现在呢，我们继续看啊这张图片。现在我们讲一讲这个打孔的一些细节。我们看这张图片啊，我们放大看一下。我们看这个打孔啊，首先它是两面呈喇叭孔啊，属于对钻。那么我们为什么说啊它是喇叭孔呢？因为我们上一期已经讲到了这个兜底啊，它是兜过来的兜底，那么有反光点啊，那么对面也是这种情况，所以说呢它呈现了一种喇叭状的一个打孔的状态。那么它为什么呈现了喇叭状呢？啊，主要就是因为它用了软钻的工具不断的磨啊，最后磨成了这种兜底状，而且有反光啊。
这个呢是它的一个非常明显的啊非常开门的特征之一。那么有人说了，它这个用软钻磨，它一定会有反光吗？对吧？那么我们做了如下的试验啊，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我们看这张图片啊。那么这张图片呢，是我们这个用竹子啊，用竹的钻头去打的这个孔。那么我们明显看到它这个部分啊，就是我指的这个部分已经有了啊比较好的光泽啊比较好的光泽。所以说呢，只要我们的工具啊它的速度慢硬度低，但是呢它磨的时间长，所以说它一定会出现这种光漆啊。这个呢是我们看这个打孔的时候啊非常重要的一个鉴赏的方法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呢就是关于商代玉器我们鉴赏它的两个小技巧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。